来就来吧，还花钱啊？是，你说你花钱让其他的观众怎么办？这叫什么话呀？您这这个现场还是喜欢于老师的人多一些。没有，听相声的人多。于老师往外一走，好多观众跟这儿啪啪啪，干嘛呢？跟这儿鼓掌啊，鼓掌就3声，哈哈。 6声，啪啪啪。哎，行了，就不用弄这声了。每到一个地儿，你看这开始了啊。嗯，哦，好了，可以了，休息会儿。哎呀，好了，谢谢。趴会儿得了啊。一到哪儿去，好多女观众就都喊：“于老师，我要嫁给你。”嘿，观众爱我们啊，是喜欢。好多女观众都是要嫁给于老师，然后给我生孩子。这是什么追求啊？这都，我倒是省心啊。哎，对哦，你倒是费事。那是啊，天涯晴雪多少爱，江湖夜雨是非愁。瞧瞧，一晃干了这么多年了，感慨非常。最让我感慨的就是跟谦儿哥在一起合作，搭档，一晃这么多年了，可不是吗？要是没有于老师，我早就红了。就是我身边难得有你，是吗？这么多年来，落魄的时候他在我身边，哦，嗨，应该的，身无分文的时候他在我身边，叫哥们儿嘛。遭排挤陷害的时候他在我身边，两肋插刀。这么多年，特别想问一句话：您说，是不是你方的我？哎，这叫什么话呀？我是没赶上好时候，也是。没有你好着呢。哎呀，玩笑说玩笑，谦谦君子。您过奖。中国说相声的真的啊，因为我了解我们这行人，我打小跟这里边待着，就说相声的，一个挨着一个跪好了啊，哦，你就拿手枪打他们，反正你要挨个打死吧，啊，有冤假错案；那是。你要是隔一个打一个吧，又有漏网的，哎，好嘛，太密了。都算一块儿，哦，就这一个好人，您太捧我了，您这真的啊就我一个。就这么一个好人。这么些年来，我说句实在话啊，是是，谦儿哥真是一个真真正正的好人。哎，你这是什么呀？避雷针，哎，好嘛，遭雷劈呀！您怕这是？别批了我啊！哎，这说瞎话呢，还是真好，不管是台上还是台下，都是这份儿的。不敢这么说。这么些年来，歌厅没去过，嗨，那地方就不去了，风化场所没去过，你到那儿没有什么营养。你还要什么营养？哎，没有，你不屁。洗头房没去过，洗头房干嘛去？啊，我不知道哪位去过呀？啊这个好些地儿都有洗头房，一个小房间啊，坐着一个美容美发的大姐姐，还大姐姐，屋里点了一粉颜色的小灯，美容美发。哎，她屋里连一把梳子都没有，她竟然敢说美容美发，哎，这不是干那个的。顶多她的设备就是一张凉席儿，哦，床。她愣说她是技师啊。哦，逢这个地儿，谦儿哥打那儿给我闭着眼走，不进去，不知干嘛的，不看。过去了。人家那敲窗户，敲，噔噔噔，这是叫我。哎，女孩喊他哦，玩会儿吧。哎，嚯，啊，这谁玩谁呀？这个谦儿哥就傻了，啊，多少钱？哎，别问他这，我不知道什么地方，我问价儿干嘛呀？单纯善良。啊，德云社还有一个演员叫孙越，就大胖子跟岳云鹏一起说相声那胖子，是比这个桌子还胖。比他宽。他那个裤衩脱下来不穿上，你不知道干什么用的。哎呵，没型儿。大胖子，就爱去洗头房，啊，他爱去，但是这么些年来没进去过，爱去干嘛不进去？门小，哎，好，挤不进去那是。他往外叫人家，人家不出来。那是啊。这俩人一比，天上地下。哦，孙胖子别看胖啊，啊，他那个贼心眼子大，是吗？看见女的就走不动道了。我喜欢这个。那回孙胖子开车带着他媳妇儿，开着车说着话一低头，什么呀？车里有一只红颜色的高跟鞋，得要穿帮胖子这汗都下来了，啊？快呀！怎么着？一伸手捡这鞋，顺窗户扔了，这反应。开车走。一会儿他媳妇儿一回头，嗯，哎，我那只鞋呢？哎，好，给媳妇儿鞋扔了你看这玩意儿，啊？谦儿哥一辈子都不会这样。那当然刚才说相声那高峰，啊，
我们从小一起长大的。高峰也是心窄，小心眼儿，呵，你看每个人处理感情不一样。那各有各的方式嘛。高峰要说出门演出走5天，要了命了。怎么呢？走之前一定把小区的保安都叫来，叫保安干嘛？给钱，给你钱，拿着，不是凭什么呀？看着点儿我媳妇儿每天什么时候出去，哦，监视。家里来有没有客人。哦，演完了回来，保安都叫过来，每人都给钱。哦，还给。说实话，这几天我老婆出来了吗？嗨，高老师没有，您太太没出来过。就是，家里来过人吗？哦，没啊，来过一个送快递的。嗨，到现在还没下来了。哎，这好嘛，就来这么一个还有事儿，你这怎么比？只有这儿啊，君子人。咱们不干的乱。家里有钱，大伙儿都知道啊。啊，又来了。啊，就别提这个，不用再说了啊。家里有钱，重情，主要的就是情义。就这点随他父亲。我爸爸也这样。他们老爷子就是，眼睛看得见的女人就爱。哎，这叫重情啊！小的时候，哎呀，实在不行了，最后家里给头剃了，送到庙里当和尚，这就出家了。他父亲一上午爱上6个上香的女施主，呵，滥情。这点他随他爸爸。我也这样，6岁就爱上了自己的表妹。嗨，那是不懂事。表妹叫绿茶啊，绿茶婊啊！您少来这套啊，这词儿我们知道。表妹说不可以，这小孩懂。你是我的表哥，哎，而且我以后长大了是要嫁给王子的。怎么就非嫁给王子呢？小女孩都有个梦想嘛，长大了嫁给王子。那也说不定。表妹说：“我肯定会嫁王子。”怎么说那么死啊？因为我吃饭用筷子拿得远。这拿筷子拿得远代表什么呀？民间传说，吃饭的时候拿筷子近啊，嫁人嫁得近。哦，拿得远嫁得远，有这么一个说法。表妹拿筷子拿得远，就为嫁王子。到后来2根筷子接在一块儿。哎呦，这么长。长大之后果然嫁给王子了，嫁给炸油条的了。哎嗨，也就炸油条用这么长的筷子。一晃都这岁数了啊！据我所知，谦儿哥在结婚之前只交往过1个女朋友，那也很正常。我还见过，我想这是吗？叫什么？彪子啊，彪子是我女朋友叫彪子。是王铁蛋的，是叫王？不行，不没有，小名叫彪子。这大名也叫彪子得了啊！别提那铁蛋了，一脸的护心毛啊！这怎么长的？这是有这么长的吗？2个人好的都不行了。我爱他，花前月下，卿卿我我。嚯！谦儿哥带着彪子俩人去喝奶茶，还喝奶茶？对面而坐，捧了一大杯。哦，吸管儿，饱，是喝呢是吹呢？这个。玩呗，有这么玩的吗？多恶心！俩人乐啊。彪子问他：“谦儿，假如我又丑又胖，你还爱我吗？”哦，谦儿乐了。啊，干嘛假如啊？这怎么说话的？这就长这样是吗？彪子乐了啊，正喝着珍珠奶茶呢。啊，大黑珍珠啊！哦，这一下呛着了。哎呦，顺着鼻子眼噼啪噼啪。哎呀嗨呀！满桌子都是，弄一试去，谦儿乐坏了啊！给弄一桌子，是，我别捡着吃，多恶心呐！这他这一吃啊，彪子看不了了，是啊，眼泪下来了。那是，我不跟你了，好，夺门而出。人家跑了。谦儿是个重感情的人呢，我呀，站起来就追人家去，把门夺回来了啊！我媳妇抱着门跑的是吗？这么个夺门而出啊！到后来认识了嫂夫人，2个人结婚了。就现在这媳妇儿，愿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是前生造定事，莫错过姻缘。老话说的对，2个人好般配，是吧？特别的好，挺好。刚才在后台换衣服，他把自己的裤子脱了，换上演出的裤子啊，就是一瞬间，我就感慨了。有什么可感慨的？他跟他太太穿的是情侣裤衩哦。你先等一会儿，你先等一会儿，因为俩人穿一样。不是，你给我说清楚了啊！你怎么知道是情侣裤衩？你等会儿。别想啊！我是听高峰说的。哎，好嘛，合着就瞒着我一个人呢。这个
就说人家这个感情，两个人好了都不能再好了。我们有基础。这么多年来，我跟谦儿，我们俩为什么合作这么好？不抬杠，不拌嘴，哎，没什么。都是嫂子。我媳妇儿在从中哎呀，你看我们俩也没个绯闻在外面。啊，那是。他媳妇儿看我们俩看得紧的，哟，看你干嘛呀？就是怕出事儿，怕谁出事儿啊？真的，有一次我记得印象特别深，我跟谦儿就吵过一回架。哦，咱俩为了作品，为了创作，为了一个相声，走在北京的王府井，那是热闹所在，最热闹的地方，人山人海，繁华地区。提到这个节目，我说这个节目就应该像穿衣服似的，一层一层把它包好，观众会觉得好玩儿。他说不对，我要像脱衣服一样，一层一层的脱，是脱干净了，观众才觉得意外。我说不对，到最后他急了，一定要像脱衣服一样，就打起来了。我给你示范一下。我这用示范吗？这个一丝不挂，脱光了，人山人海啊，那王府井吗？把我害臊了都不行了。你呀，抱着衣服我就走了。你缺德不缺德呀？你这个剩他一个人在寒风中凌乱，还是冬天，仗着是39啊，哎，那么冷呢？一下冻感冒了，那是住院了。嫂子给我打电话啊，你有点过分了，郭德纲，就得说说你啊，你怎么抱着衣服就走了呢？就是他现在已经住院了啊，从感冒转的肺炎。哎呦，你看怎么办？我说没事儿，我说那个火葬场咱有朋友，哎啊，肺炎就烧啊？你放心，准能打折。哎，这行了，要不趁着现在能走，让他自个儿去，是吧？哎，车钱你们都打得省啊？你们太缺德了，这个。嫂子说：“你来一趟吧，啊，上家来，我要当面教训你。你得说说，老嫂比母，小叔子是儿，这是老规矩，不得不去，非得去不可。去吧。到这儿了，敲门，啪啪啪，啪啪，你这敲门用点别的声不成吗？啪，哎呵，你这趴门上了，一敲门，又打里边出来人了，听声音就是嫂夫人出来这，怎么能听出来呢？一边走一边唱歌呢。啊，他喜欢唱。3个月的这个桃花开呀，哎哎哎哎，情人郎你也老没回来，哎哎哎哎，解开了香罗带，我是露出了兜兜来，脱毛裤，对，穿上。什么叫脱毛裤？家里有一个住院的就可以了啊。门分左右一看，嫂夫人开门就完了呗。嫂子穿着超短裙，什么天儿穿超短裙？在家怕什么呢？说超短裙其实并不短，怎么到锁骨啊还不短呢？那不是超短裙，那叫假领子，知道吗？上边在锁骨的上边，我问下头，在锁骨的下头。还是假领子。见嫂子我得规规矩矩的啊。嫂子好，哎，鞠个躬。嫂子大家闺秀。他说什么？死鬼，你怎么不上家玩来了呢？玩什么呀？我媳妇儿看得紧。哎，有这么说话的吗？谦儿呢？住院了。乐什么呀？你这个进来，快进来，进来，进来啊！进来了。吃饭了吗？我说没有。好，吃豆腐吧，好吗？吃什么豆腐啊？他会炒菜啊，红烧豆腐、麻婆豆腐，炒着豆腐放在这儿。又给我蒸了一盘金华火腿，火腿肉吃。嫂子，这是什么呀？傻呀，什么呀？有一腿呀。不是你们俩这事儿非搁明面上说是吗？你们就不避讳避讳吗？我给你包点饺子吧。你先吃着。还包饺子？老话说得好，说什么？好吃啊。不如饺子。好玩啊。怎么着？不如包饺子。哎，这赶紧吃吧。这儿劝我说你不应该跟谦儿吵架。是，堂罢了。嫂子，说服了我。怎么这么别扭？这中国话听着挺好，好开心，好开心啊！心服口服是吗？等谦儿出了院了，嫂子还说他，还说我，你也不应该啊，谦儿。怎么了？一天到晚的两个人，你说走到马路上，你把衣服脱了，像话吗？这不正经吗？你一天到晚的抽烟喝酒烫头的啊！人德刚给你弄的帽子多好看，你又不戴，你别提那帽子了。抽烟喝酒对身体有什么好处
啊，以后别抽烟，别喝酒了。这都不让干了。你这样吧，我给你改个主意吧，改什么主意？不抽烟不喝酒，嘴里难受，这有瘾呢。弄点小吃好不好？哎，小吃可以插乎插乎。炒点黄豆，炒什么呢？黄豆，炒黄豆每天晚上睡觉之前，大铁锅啊炒10斤黄豆， 10斤。干吃啊！哦，列位，10斤黄豆，嗯，一般的骡子都吃不了。对，是提骡子干嘛呀？那是牲口， 10斤干黄豆吃完了，再喝1桶凉水，那是叫渴。踏踏实实睡觉吧。哦，我也不知您各位哪位试过呀？啊10斤干黄豆，1桶凉水，这东西在肚子里行开了，那跟泡药是一样的。啊，天天早晨5、6点钟，谦儿哥这肚子开始啊，叮当踏儿踏的令踏令叮踏。我放出一副板儿来，我这嫂子每天都得慢慢苏醒过来，你知道吗？熏晕了，那是啊，脸上都是土，这没有那么大土天天这样。后来就说我错了，你别吃黄豆了。啊。谦儿说不行，必须要吃黄豆。我这上瘾了。哎呀，比抽烟喝酒好玩的多了，好嘛上下通透。啊，半年过去了，嫂子熬的都不行了。有一天清晨起来，他媳妇儿给他做早饭。哦，北京小吃卤煮，就是卤煮小肠。用猪的肠子做的。嗯，整挂猪肠子，一边洗呀、嫂子一边说：“我天天吓唬他，吓唬什么呀？我说你不能这样啊！你要这样的话，容易把肠子放出来。好，他都没有怕过。今天好机会，怎么了？我手里终于有肠子了。你要干嘛呀？我把这肠子洗好了，放在被子里面。这太缺德了，这个。他起来之后发现是肠子，就会害怕，哦，以后就不敢了。好，说到做到，干嘛一挂肠子，一挂猪肠子呀，啊？塞在被子里了。放好，转身出来，包葱包蒜。一会儿听里屋叮当，就响了2声。哦，门再开，于谦站在这儿，脸都白了。这是吓的。啪，关上门。嗯15分钟又开门了。一身轻松。哦，媳妇儿，你老说我容易把肠子放出来，我还不信。是今天果然放出来了，是吧？但是你放心，没事儿，怎么呢？我又给它塞进去了。我去你的！哎，好收敛了啊！谢谢谢谢，回去了各位，该我说2句了啊！好，好，好，听见了听见了啊！你听人说了吗？于老师，我也爱你，是因为他们说郭老师我爱你，我搭茬了。他一看没赶上这波，嗨，哦，赶一末班车，退而求其次啊！谢谢各位吧啊！大伙儿老这么捧，无以为报。是我们就是俩普通的说相声的啊！你看你这句跟我这句撞一块儿了，把我也淹进了，把你也耽误了。这个只有听相声能这么开心，这就互动嘛。就是您说您看交响乐、芭蕾舞，我不建议你们这么喊啊，这么喊不行吗？不合适啊，非让保安给你们弄出去不可啊！听相声是可以的，哎，允许，哎，这种互动是咱们这门艺术的独特的特性。哎，就是这样。我叫郭德纲啊，我们俩人就说，因为在一块儿，先等，这个你等会儿，哎，咱俩商量点事儿啊。好的，以后你要不打算介绍我，就别往我这儿比划一下，行吗？因为不用介绍，怎么不用介绍啊？大伙儿都了解您啊。啊，来的朋友都了解这个我管他叫师哥，啊，我就是大几岁，相声界的中流砥柱，可不敢这么说。哎，人送外号小郭麒麟呢。这个从我的角度郭出发，麒麟我还是小号的呀。因为有郭麒麟了，您得排在人后头。哎，对了，行，没有这么介绍的。于谦老师啊，啊，你别老师，不用鼓掌，不必，真不必。这说明什么了？什么呀？说明大伙儿爱咱们。大伙儿热情。说相声是世界上最简单的艺术形式，就我们这倒不复杂，但是也是不容易。打小得练。你俩人站着说相声，叨的，还得让您各位爱听，是这个不容易啊，这是功夫，所以咱们得努力，咱一直在努力，还得经常演。老得说。哎，你要老不演的话，观众就多想。
这有什么可多想的呀？一直看你们演出，突然间这些日子这几人没演出。老不露面儿。高峰有日子没演了啊，哦，高峰。高峰没演出。哦，怎么回事？高峰我倒听一传言，说什么呀？说高峰上泰国做手术去了。这是哪位传过来的？这是？说手术很成功，怎么？留在泰国当娘娘了。哎呦，那还是真挺成功。那这个，这些日子也没看见郭德纲在剧场演出啊。哎呦，还有人说您呐？那是郭德纲，也出事了。哎呦，好。哎，不是，我就是出什么事儿了呢？说郭德纲学会开汽车了，这不叫事儿啊，买辆汽车，这辆汽车3500万，这是好事儿啊。他开这车他掉沟里头了。嘿，掉沟里了。掉沟里了。这说不错啊。这行交不了朋友，你看见了吗？不是他也编排您啊，这郭德纲开3500万的汽车掉沟里边了。你说这多糟践东西哎啊！听说于谦老师也出事了，这就到我了。怎么着？说于老师是干嘛呢？我有什么事儿？种树是干嘛呀？哦，哎，拿铁锹跟那刨沟啊，刨着沟，他在沟里边，然后沟上面来辆车，车掉沟里边，给他呼底下了。合着我是让您给砸死的，我这没死。哦，都没死说郭德纲、于谦俩人，在医院里碰见，啊，那就不算什么重伤。说郭德纲那个伤还比较重，是吗？哎，护士们在手上给他贴了个创可贴。哎呦，一大帮护士姐姐怕他害怕啊，给他搂在怀里边安慰他。这样我贴不贴创可贴都无所谓。于老师就是也是稍微的那个严重了一点点，我去安慰安慰我，因为他车是下来，于老师在下面啊，于老师跟车混在一起了啊，有几个大爷正拿勺往外蒯呢。好家伙，这我都碎了，合着是啊，这都是你不演出，观众就会这么想你，这都不是真的，哎，大伙儿喜欢咱是吧？你听听老百姓编的顺口溜，这还有顺口溜？听于谦，不阴天，你这挺好，你看是吧？听高峰，得永生，这就更好了。哎，卖了窗户门啊，听听郭麒麟，好家伙，这真爱听。卖了那个屋的窗户门，听听张鹤伦，啊，都没有窗户门了。不要爹和娘啊，听听孟鹤堂，嚯，不要干爹娘啊，听听周九良。嘿好，这都谁编的？都观众们热心观众们编的。哪个热心观众编这个？张鹤伦他们编的。哎，哦，都自己编的呀？可不自己编的，谁给你们编这个呀？所以说，咱们得好好的说相声。是。跟谦儿哥在一起合作这么多年来，是我的荣幸。您客气，是我的荣幸。真的。打小我们一块儿，我刚才在后台，我看他这鬓角有白头发，我看着就是那个滋味的。那可不就岁数大了吗？小的时候那个可嫩了，你知道吗？嗨，这叫年轻。小脸蛋儿一掐一兜水啊！嗨，您也是太使劲了。哎，好着呢，是吗？他比我大4岁嘛，小的时候小胖脸儿是吧？谦儿哥自哎嚯，你掐在水管子上了。要多嫩有多嫩。嗨，你这什么词儿？一晃都这岁数，我看着其实挺不是滋味的。嗨，那就怎么办呢？老话说，这都是土埋到眉毛的人了啊，到眉毛了，活埋了，我这是。不是形容嘛？土埋到眉毛了，没听说土埋半截儿。土埋的多半截的是，还得非得多半截儿，埋到眉毛也没事，你怎么玩命睁眼就行。好，没有那么长睫毛啊，土撩开的就行。听说过，你希望您健康长寿。得，这我谢谢您，真的啊，我们特别清楚的知道我们是怎么回事儿，是吧？我们就是手艺人。哦，咱们这算手艺人，剃头、修脚啊，说相声、唱戏、唱大鼓、说书，卖个报纸、种个菜。上非洲当个娘娘，嚯，没有什么区别，这都一样。人一辈子就是这几十年，嘿，你待着不也得吃饭吗？你总得干点什么呀？
是，说相声是我们的工作，哎，就干这个，又是我们最大的爱好兴趣。这多好啊！爱好跟工作合二为一，嗯，老天爷待我们不薄这是眷顾我们啊！尤其是跟谦儿哥在一块儿，啊！说句良心话，郭德纲的艺术能力一般，水平有限。您客气。真的啊，我的艺术在相声里边只占10%啊。哟，那90%呢？于老师和他的家人，好，您把他们都算在里头了。这些年在台上没少说于老师的父亲呐、啊，什么嫂夫人呐、嗨，这个也是不得已而为之。怎么叫不得已呢？希望大家理解。啊，确实有同行，老先生们啊，指责过我。他们怎么说您呢？郭德纲的相声就听不得，听不得。听离了于谦儿他爸爸就没有活路了。哦，非得说你看看人家那些个艺术家，人家谁的相声里边提过于谦的父亲？啊，凭什么他们都说我爸爸呀？他们找谁去？我打小啊啊， 7岁开始学评书，我9岁学的相声。哦， 80年代末我开始唱戏，唱了5年的戏。哦，我除了说书、唱戏、说相声，我别的什么都不会。这就可以了。说相声的时候，我在桌子里边站了10年，哦，捧哏10年桌子外边走马灯一样的换逗哏的演员，是吗？谁站这儿谁说我。他们也说呀。郭德纲他爸爸怎么着？哦，郭德纲他媳妇怎么着？郭德纲他舅舅怎么着？嗨，没有办法，台上就这俩人。相声的表现形式就是这样啊。第一，这个故事是我们家的事儿，是一上台来跟大伙儿说一事儿啊，我爸爸怎么着了，这是第一种。第一人称。第二种就是于谦他爸爸怎么着了啊，就旁边这位吗？没有办法。如果说第3人称，那这俩说相声太外行了，不能这么说吗？今天我们2个人说段相声啊，可以。给您讲一个人呢，这个人家住在山东省济南市幸福大街光明小区，进小区往右拐，上2楼有一王大爷。哦，你看这俩说相声这么干，这俩人就外行了都不行了。这不能这么干吗？你看，给观众人为的制造了麻烦。怎么叫麻烦呢？山东省济南市，俩观众就聊天。你去过山东吗？啊，我去过。哦，我喜欢山东的刀削面。嘿，你糊涂，那是山西啊。山西不是刀削面，还有那个宽条的那个大。哎呀，你说那陕西哦，他俩人40分钟聊面条，也是气迷心。我说的什么您全没听见，反正是耽误了。我让观众想他在琢磨幸福小区光明大道啊，上2楼王大爷，这俩人太外行了就。都支出去。我们要求的是一句话您就得进故事当中来。哎，我们要快。于谦他爸爸，简单，这倒是真快，那错不了啊！而且这个你观众也能理解啊，演员也没有什么。当然说手势很重要啊，是吗？于谦他爸爸这不行，这不可以。您幸亏说不行，您这好家伙，不行就别比划了。您这我们没有化妆啊，人家还粘个胡子演个老大爷，我们没有，我们没有布景，是没有音乐，没有群演，没有舞蹈啊，一切都是虚幻的，全靠我一张嘴一说话把您带到故事当中来，就说嘛。所以从科学的角度出发，就是于老爷子如何，这是假的呀，可不是假的吗？你看电影你怎么知道这管这叫爸爸是假的呢？你看电视剧这俩人一被窝睡觉，你知道是假的。到我这说全是真的。你这个智力为什么要买票？嗨，哪有不明白的呀？都明白。对呀，其实台下真见了于老爷子，包括见了嫂夫人，我没玩笑，不开玩笑。不对，很规矩。我们这行从清朝那会儿就有一规矩，叫台上无大小，台下立规矩。哎，这是我们的行话呀。你看，我们到了后台，天地君亲师，哎，记在心里边。我们讲究着呢。你到台上，这跟唱戏似的啊。他95，他演一小孩儿，他儿子你30多岁，带着胡演老生，台上他也是他爸爸，对，那不都假的吗？啊，是不是啊？角色嘛。再有一个，有时候你们闹得我都挺不好意思。怎么了又？台上有时候我一说，哎，谦儿嫂如何，我还没说，你们就乐。啊，这惯性就是你。是我是谢谢大家，你们这个觉得很好哈。但是哪儿啊？说的我怪害臊的。您先别害臊，您先说话。老嫂比母，小叔子是儿。
这是老话吗？台上说完了就完了，有时候到台下看见嫂子，我都不好意思。您还有不好意思的时候？我台下有时候后台我看见他媳妇儿扭头就跑，不敢见面，你哎呀，他喊我是吗？站住！哦，你给我回来！啊，嫂子，碰上了，您来了，嗯，你别废话，别嬉皮笑脸的，啊，你台上是不是又说我了？你看不高兴，这假的，可不是假的，别废话，嗯，你台上说完你是痛快了啊啊，这大伙儿就怎么看我呀？啊，嘿，我错了，嫂子，我改，你改得了吗你？改得了，改得了，再让我逮着看我跟你有完的，死鬼，哎，怎么这说着说着就变口气啊？这就说生气呀啊，我可告诉你啊，怎么着我把丑话说到前边啊？眼瞅着这天可凉了，知道吗？天凉了怎么样？穿秋裤了吗？哎，管着管不着啊？嫂子穿了啊，你少来这套，哦，你准没穿秋裤？管这个呢？穿了吗？哎，行，回来，管的也太宽了，这个你说一乐，就乐了就完。乐了，你看啊，高高兴兴的啊。谁呀？你别以为说我一说这个于老师就真生气假生气的，你个啊，你知道后台分钱的时候他乐成什么样了？说这个干嘛呀？指这个吃，哪有那么糊涂的人呐？我们就是手艺人啊，全仗着您各位朋友们了。是，江山父老能容我，不使人间造孽钱。哎，郭德纲、于谦代表德云社向我的衣食父母致敬。谢谢各位了啊！谢谢您吧。没有工作，也没有工资，全靠着卖票了，演一天吃一天。就是这样。您这个每张票钱我得拿回去养家糊口。上有老下有小，是给姥姥的一份儿，给儿子上学，养活孩子，对，给我媳妇儿一份儿，可不，给他媳妇儿一份儿。我媳妇儿不用，我媳妇儿不用你给啊。哎，拿着吧。对，对付什么呀？你这玩意儿有对付的吗？你哎，行，这不行，别跟我客气吧。谁跟你客气了？给孩子的，这给谁的也不要。废话，我都让你们给我带坏了。谁你我当年我是多么玉洁冰清的一个人，也得信呢。啊！谢谢大家的鼓励。相声其实特别简单，是吗？我给您快乐，你们给我饭吃，就这啊，这是最简单的了。当然啦，不是那么容易干这行的呀。那可不是。我上外地玩去，我那个朋友啊，跟我特别好一哥们儿，也在当地。我得跟你商量点事儿。怎么着？我说您说吧，大哥。我都在我们这儿啊，我开了3个相声剧场了。为什么不卖票？为什么不挣钱？您告诉他了吗？我说大哥，这个玩意儿，我说我开100家同仁堂，也没人上我这儿看病来，你理解我的意思吗？不理解啊。就是为什么我这儿没有观众呢？我说你那儿观众都上台了，你知道吗？你没有说相声的哪行去？这个玩意儿不是这么简单，他得从小学。你老师教100孩子，最后可能就落下3个5个的，成才率很低。是有的从小也学到最后，哎呦，都50了，这才通知他，你可能不适合从事这个工作。就这行太害人了吧？太难了。你看，你包括于老到现在，我们都没通知他。嚯，家伙，就我不适合是吗？说相声4门功课啊，脱鞋就唱啊，脱鞋唱啊，叫什么？说学逗唱，说学逗唱。对，说这个嘴里头得干净，这是我们的功夫。无论您坐在剧场的哪一个角落，每一个字儿，清清楚楚送到您的耳朵边儿。哎，让您听清楚，得听得明白。你不知道说的是什么，葡萄拌豆腐一嘟噜1块，这干不了。这不行，吐字不真不行啊。说学就更多了，学说话呀，学表演呢。你看刚才那俩孩子学方言呢，哎，这都属于是学。是逗就更甭说了，逗呢，听相声为的是开心，解闷儿，得有逗。包括这个唱，现在观众都知道，叫太平歌词，这是我们的本门唱。有人说不对呀，我怎么记得说相声的唱是唱京剧、唱评剧、唱大鼓、唱小曲呢？这也唱，那是说学逗唱的学。这个属于学。哎你比如说你学一段京剧吧，人京剧人家有专业的，
啊，有院团京剧院、京剧团，你是不是学人家？是所以你要学唱啊，评剧、梆子、大鼓，这都是人家有专门干这个的，人家是专业，你就是跟人家学哦，啊。唯独太平歌词是说相声我们自己的唱，哎，这是我们要学的，这叫说学逗唱。嗯，当年于老师为了唱太平歌词，可真下了功夫了那可不是啊，在太平间待多少年，啊，我在那儿学出来的呀，唱完之后还得喊呢，啊，有不服的吗？哈哈，有不服的坐起来。哎，你坐起来我就服，您给大伙儿唱两句吧啊！别介，我别唱，雷鸣般的掌声。各位知道，您唱太平歌词好，哎大伙儿想听您，哎呦，你刚才说什么？爱听啊，是怎么着？您这没听见什么？您唱太平歌词好啊，下过功夫什？么啊？哎，不是，还非得再说一遍？太平歌词啊，很简单，因为它没有伴奏。啊，这个东西难就难在这儿了。嗯你要说台上有5000人的乐队啊，你不用唱，你喊不过这5000人，啊，哦，那是，全靠自己啊。我唱两句，你们听听好不好？哎，对，唱一什么呢？嗯，舞龙捧圣，哟，这有一个明白人，保安把他弄出去。哎，这我这儿不要明白人这是吧？有明白人不好骗，你知道吗？啊啊，好，请这位先生自觉离席啊，这没听说过，省得我翻脸啊。人买票了，啊，好的，哦，买票了啊好，那坐那儿吧。啊，好，还有没有胆儿大的？敢点一个？啊，什么？哦，白蛇传，哎，这也是行家。还有吗？哦，单刀会，单刀会，那儿好像闹五更的啊啊，嚯，是有很多行家哈。啊，好，就算唱完了啊，什么呀？哪儿就唱完了呢？唱几句，你们各位听一听啊。哎，庄公打马下山来，遇见了骷髅岛，我在尘烟。庄子修一剑发了恻隐，身背后摘下了葫芦来，葫芦里倒出来金蛋一粒儿，那半边儿红来半边儿白，红丸儿指的是男儿汉，不要粒儿指的是女裙钗。用尽咱这个巧牙关，关下了药骷髅骨，得命站起了身来，身上拉住了高头的马，叫一声先生你听个明白，怎不见金安玉趁我那逍遥马，怎不见琴剑书香我那小婴孩，这些个东西我全都不要，快快快还我的银子来。庄子修闻听长叹气，那小人得命他又要私财。好，这就是太平歌词。这个就叫太平歌词。对，您记住了，说相声一说说学逗唱，那唱是什么？就是这个玩意儿，哎，就这味儿。这叫太平歌词。嗯，这段叫骷髅叹。哎，哎，早先的名字叫死要财，嚯，是说相声的，哎，都得会这个。嗯，这是我们的功课。除了这个之外，啊，其他的就都是学了，哦，什么都是学，到我们这儿都用得上。都学呀、走到街上看小商贩叫卖、吆喝，我们也站着听啊，这个对我们有用。这也学，当然现在叫卖这没有了啊，叫卖不让。我们小时候还都有呢。过去那个，您赶上过想当年那个做生意，大生意可以上电台做广告啊，小生意就是在街上。吆喝？你看人那个什么同仁堂啊，大生意可以上电台，包括在旧社会，私人电台也是有这个。那是做商你小生意，你挑个挑，走到街上卖点什么，你上电台不够费用。啊，不够挑费。你看北京那个卖菜的，过去不就是吆喝吗？京菜啊，挑一个扁担前后的箩筐，香菜辣青椒哎，够葱嫩芹菜来扁豆茄子黄瓜加冬瓜买大海鲜，卖萝卜胡萝卜扁萝卜那个芽儿嘞香椿嘞蒜儿嘞好韭菜。
吆喝一大套，这都是功课。得学，说相声不是那么简单呐！可不是吗？啊，不是说上台来，我是你爸爸，你是我儿子，你就会说相声了。不能老说这个。那是啊。你好多人就说相声有什么了啊？不就站这爸爸儿子吗？你说那个人家观众自个儿也会喊，人凭什么花钱看你喊？对呀，人家站街上也行，我是你爸爸，你是我儿子，对吧？人花钱进来就为听你们喊这个来，不像话。你得有点正经玩意儿啊。对，其实这个都是从小练的。我昨天学了啊，今天开始这来不及，那哪来得及？那都来不及啊。这个叫和声，对啊，就是小商贩的叫卖，吆喝哎，这都得学呀。你包括什么各种戏曲啊，啊，戏曲也得学。说相声难就难在这儿。比如说您是专业唱京剧的，您就踏踏实唱京剧嘛。对，在我们这儿不行，我们呢？京剧啊、评剧啊、大鼓啊、梆子、小曲儿、小调啊，用得着的，在舞台上能够呈现出来的，都得学。都是我们的老师。我们小的时候那会儿在学员班的时候，一到这差不多了，老师就给我们分别送到京剧院呐、评剧院呐、梆子剧院呐、曲艺团呐，送我们上那儿去听，跟老师学。那就拜师。那会儿就是嘛，那会儿我跟谦儿哥我们就，他那会儿老上京剧团，我喜欢京戏，我那会儿他们给我送到评剧院去。啊，对他喜欢评剧。好，他一上京剧院，你想我刚才介绍了，小胖子、小脸蛋一掐一兜水那京剧院那个老爷子们多爱他着呢。这我是有人缘儿。哟，一进京剧院，那个看门的赵大爷、扫地的刘大爷、做饭的王大爷、拉大幕的孙大爷，怎么全是大爷呀？这个20多个大爷过来就给搂住了，掐嘴巴子，爱他。哎呦，喜欢有人缘不至于这样啊。我那会儿小的时候，我上评剧院，就是那个这个青衣花旦那个小姐姐们，大的22、23，小的17、18。啊，70、80个大姑娘，我一去了就把我围上了。早知道我也喜欢评戏了。大爷们不放，没听说过，这有大爷什么事？说不能走，就这一个了啊，挺好。其实是学发声，学方法，学演唱的技巧啊。学完之后才知道这个东西怎么用，怎么在舞台上呈现，它不一样啊，有区别吗？我们说相声难就难在这儿。你要学一样，比如说你就专业在梆子剧院，你就唱梆子吧啊。但是你要说让他唱评戏，再唱京剧，他唱不了，方法不一样，这位置不，你比如说梆子，梆子怎么着？那比如说梆子唱梆子，河北梆子啊，梆子老生演员那你就听，你就看他的发音那个位置啊，咱就一句就行。你比如说男老生跟女老生都是老生，都是一样，你就感觉说这两种技巧。您唱一个，不是？你看他女老生调门也高啊。怎么句？可说是我的儿啊！他是那么个低了这个劲儿，女老生调门高。我也是欠。他这个梆子里边，他很难解决，就是男女同调的问题。还有男女同调，男老生你看跟这女老生不一样啊。这个调门一般男老生唱不上去。哪调门？就刚才咱们说了，就这一句啊，女老生这句调门，这男老生唱不了。你不用那么高了啊，就他不是男老生也得唱戏呀，也得活着呀啊。所以他就发明了一种，你比如说有一老生前辈王庆林，艺名叫银达子，这大有名。他唱这个，他就是半说半唱。能说。然后拔高的地儿呢，用背公音。怎么叫背公音？就是假嗓子，前面说后边唱。怎么说啊？可说是，你看前面这仨字他不唱，他说好。可说是，我的儿啊。这人要不长记性就吃亏，您知道吗？还有一出那个爷爷骂孙子那个，我不听了，爱怎么唱怎么唱，不听了。你不要把这个，我跟你探讨的是艺术啊，我没听出艺术来。你不要用你那个很龌龊的想法，这诋毁我们这个专业的东西。没有，我净当儿子了。好家伙，你可得意了啊！我干嘛呀？我外边挣钱，你家一吃还了得啊！好，他还不干了啊！这跟大伙儿，您看，就说了一个梆子的发音，您就会觉得，是不一样。
那确实不一样我们要随时调整啊。你看说相声站台上唱什么，唱个歌，唱个什么小曲儿什么，其实都必须熟练的掌握这些个技巧。那就得练啊。你看，包括好多小曲儿啊，之前德云社咱们唱了好多，什么绕花台了，什么打西厢啦，什么这些个了啊。其实这些小曲儿好几百种，那么多呢，好多都已经失传了。这些年我没少干，我净整理这玩意儿了。您这是贡献。我已经整理了100-200个了。嚯啊，好多小曲儿，有的都是明朝流传下来的，元朝流传下来的。哎呀，这东西你要再不弄，它就没人会了。失传了，正可惜，这净是我小的时候，7、8岁、8、9岁，老艺人还健在，我就愿意问人家教。您记得不记得我总唱那个《休喜红》啊？知道这个《休喜红》？哎，你看后台好多孩子也都唱《休喜红》，那是元朝的小曲儿，那么早啊？看，它很抒情啊。怎么唱啊？往外迎，往外迎，满腹凄凉，草木凋零。一阵劲风过，落叶满中庭，思想起郎君一去，老没有回城，在外漂亮。明月明，明月明，秋夜难熬，秋桂帘冷清清，秋月儿朦胧，秋虫似金铃。秋凉窗儿外，秋风扫窗棂，思想起佳人一去，老没有回城，在外漂亮。嘿，真有点意思。这个小曲儿叫《休喜红》，好，真好。这是元朝的牌子。在明朝之前、清朝之前，在元朝，为什么叫休喜红呢？你看我唱这段唱好多年了，是好多观众也会唱，没有人知道为什么叫休喜红。那您给解释解释。这个丈夫要出门去做生意，临走给媳妇留了一块红绸子。你就攥着它，就如同看见我了。有一天我就回来，这是念想。丈夫一走，好多年没回来，媳妇每天拿这块红绸子、红布舍不得，天天拿着，后来就脏了。街坊说你洗一洗吧。这媳妇说这我不能洗。这红绸子洗完之后褪了色了就耽误我对我丈夫的这份思念。嘿，休喜红就是不要洗这块红布的意思。这个是从元朝流传到今天的一个牌子。这样的小牌子我还会100多个啊。好，我找机会慢慢都唱给大伙，慢慢来，不着急。抒情的东西，这个不是单纯的爸爸儿子就能卖人钱的啊！哎，您就别提这个了。就是他老撺掇我，你说一个那个，说一个那个，我老撺掇这干嘛呀？他喜欢这些个单纯善良的包裹啊。单纯是单纯，没善良。你看刚才这个牌子，其实它很哀婉，很凄凉，听着也好听。但我们这儿也有那很抒情的啊。你看，比如打新春，打新春啊，你看好多老牌子，看有一夸于老师的小曲牌打新春啊。哪个呀？正月里打把新春儿，有于谦在房中我喜滋儿滋儿。拿起来菱花照上一照啊，呀呀呀呀哟！瞧见我小模样就爱死个人儿，哎呀呀儿哟！嘿，瓜子儿脸，双眼皮儿，通关的鼻子，红嘴唇儿，嘿，牙牌四过那和田玉儿呐，呀呀呀呀儿哟！你瞧我像不像大帅哥？哎。使的那个洗脚盆儿，哎，你的妈！洗脚盆儿干嘛呀？这是个老曲牌老曲牌就用这个来形容一下，大伙儿您听，很跳跃，很好听。这确实是不是？当然，有时候我在后台其实很少同志于老师提这些个专业的话题，
这么好听的曲子，您为什么不常给我们普及？有时候很扫兴，知道吗？怎么呢？唱一个那个，唱个那个，我也点牌子曲儿啊。唱那哪个？《青楼梦》那个，《青楼恨》，青楼大姐姐那个。我非点这个。你看，你非点你是啊？你才非点。不是我怎么就点这曲子？因为在小曲儿的流传过程当中，它出现了很多风花雪月的题材。哦，其实这些最早应该称之为明清时调小曲儿。哦，但是在流传的过程当中呢，后来就逐渐的都失传了。哦，但是庆幸的是呢，因为有大批的人把它带到关外，哦，带到山海关以外，到东北。所以好多小曲儿在二人转的小帽里边，流传下来了。哦，人家唱正对花儿、反对花儿、大五更、小五更、切五更，呵啊，这带更的、带节儿的、带这带那个的，包括什么探清水河。哦，你看后来说，哎，二人转里怎么会有呢？哎，那当年都是北京小曲儿，是，因为这儿没有了，但是人家流传下来了。谦儿哥喜欢的就是青楼那一系列的作品里。我干嘛非喜欢那一系列？这个其实咱们单纯的从艺术的角度去理解，它没有问题。比如说《青楼恨》呐，《青楼梦》啊，其实很哀婉凄凉，不是也是很好听啊？就是在一个那个行业里边工作的一个女孩啊，是很厌倦，希望跳出火坑，找一个丈夫，好好的过日子，追求人生的幸福，这也挺好。这个没有问题啊，这个对不对？啊，而且唱词写的很高雅。您唱一个，唱一个。你来了吧？你看。本来就是您形容的那么好。皓月呀，当空啊，如同波舟啊，有姑娘们坐，就在青楼啊，斜倚栏杆，两泪交流。我有心从良啊，跟着那庄稼哥们儿走，怕的是起早贪黑，不得自由啊！一顿一个带眼的窝头，我有心从良啊，跟着那说相声的走，怕的是浪迹天涯，不得自由啊！他抽烟喝酒还要烫头，说我的。